假如医生说真话，女性绝经以后，身体经常会出现一些小毛病，吃了很多药，可能有些病一直不见好转。那今天医生告诉你这2个小方法，帮你对症调理。第一个，绝经后身体免疫力下降，以前1年也得不了几次感冒，现在被风一吹就咳得停不下来，经常一咳就是10几天都不见好。这种情况很可能是因为免疫力低下引起的呼吸道感染，而不是单纯的感冒。平时可以多吃一些富含维生素和矿物质的食物，比如菠菜、西兰花、蓝莓等，提高免疫力。也可以在医生诊断后搭配止咳保片来调理呼吸道感染引起的咳嗽问题。它是临床首选的止咳用药，具有宣肺祛痰、止咳平喘的功效，适用于早期睡前咳嗽、反复咳嗽、咳嗽有痰还带喘的患者。第二个，绝经后的女人很容易气血不足，以前腿脚麻利，一口气能爬好几层楼，现在稍微跑2步就气喘吁吁，手脚酸痛。在调理上可以参考乌鸡白凤丸，它可以益气养血，适用于气血不足引起的腰膝酸软、头晕心悸等症状。你都记住了吗？